也不要辜负这些师姑啊、师伯呀、这些的一份心意，我的希望你们哦。钉上文具，再送给孩子几句爱的叮咛。他是55岁的张科菊，带着就读3年级的孙女文雅，一路跟着慈济志工进行助学生的家访。我年轻的时候，我一直出门在哪里打工，我都喜欢帮助别人。我就感觉的我付出的还不够，我得到的还多呢，我感觉。张科菊会这么说，是因为孙女也是慈济的助学生，志工陪伴他们2年多，如今祖孙俩都加入志工行列。我不会做家务，他就会做，然后还有一个是我特别羡慕的，我也不用说了，就是他当那个，他能成为那个孙安队里面的一个小职工。以前从来不跟我多说话，但是我发现经过这么两年，慢慢的这样陪伴，他现在越来越懂礼貌了。分享自己当志工的喜悦，张科菊的双眼被助人的热忱填满，希望更多受助者也能像他一样。下次跟我一块儿，我们去慈济去看看师姑他们好不好？到以后回来心里就开心了，高兴。新闻，这是美志工蔡虎根、高俊吉、顾浩、江苏报道。